他是全世界最幸运的人，不是他，是他。下面音响9:00:0。小补剧，帮我缴电话费。小补剧，上司领单。而这个幸运来自于他的勤劳。但任务总是有结束的时候。不好意思，请问胶带只剩这2个吗？好像只剩下架上那些哦。不够吗？我可以帮你问一下其他分析。不用了，反正搬家也不急得现在啊。谢谢。不会。哎，你那个很漂亮的女朋友嘞？分手啦？不然干嘛搬家？小宝具，帮我买演唱会的票。今天吗？不知道哎，反正你先去排队。下面音响9:00:0。哎，嗨，你啊耶！哎，我要是2张，不是1张哎。我要跟我男朋友去啊，可以再帮我买1张吗？拜托你，拜托你。好啦，谢谢。那如果你有买到的话，你再跟我说。嗯，我男朋友在等我，你再跟我联络。拜拜。拜拜。干嘛不拒绝他？都分手嘞。谁说分手就不能帮他做事情了？